不管你是人还是鱼，是妖精还是怪兽，我都不在乎。是你，让我每天都很快乐。你对我知之甚少，我愿意接受你，也愿意承受因此带来的一切。但我必须要考虑，你是不是能承受这一切？爱情和人生一模一样，永远都是鲜花与荆棘同在。如果我的爱情是鲜花。 我愿意拥抱他的美丽芬芳。如果我的爱情是荆棘，我也会毫不犹豫地拥抱他的尖锐疼痛。吴菊郎，我爱你，为你付出生命，我也心甘情愿。 繁星中，很多耀眼的星星，其实早就陨落了。但是我们的眼睛，依旧能够捕捉到他们的光芒。但是有些人，注定只是恒星。不过那份光芒，留在我的星空之中，照耀着我。